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吃的是一份呃多汁咖喱加奥尔良腿排蛋包饭，还有我自己做了一份烤冷面和5个大蛋挞。那我就开动啦。这烤冷面，怎么说呢？因为我们这儿没有卖，所以我只能在网上买了之后自己做，好像做的有点失败。哇，好好吃啊！这个咖喱也太香了吧！吃个蛋挞，好吃。妈呀，今天真是饿死我了。我自己做的这个面有点散了。我加了那个蛋和肠，还有香菜。它上面有一层薄薄的蛋皮。这个咖喱，就是很浓郁，然后在饭里面恰到好处。
嗯，因为我总感觉最近自己的视频特别的长，然后太长了，可能就是感觉有点过于的怎么说呢？可能会让人没有耐心看下去，所以我以后视频会稍微再剪的短一点。就是这样。然后我以后也会在视频里面多讲讲话，但是有人又会嫌我啰嗦，哎，算了，就是视频里面如果想到话的话我就讲，想不到那就只能先继续吃了。我发现整场下来，我自己做的这个烤冷面最不好吃。怎么说呢？感觉没有烤熟的样子。好像是有一种没熟的味道。
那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结束啦，拜拜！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的视频，拜拜。然后肯定到了10万粉或者是更多粉的时候，肯定也会给大家发更多的福利的，拜拜。